看地德，啊，我也想过他感觉那个警察局就说，那、啊、你进去能行吗？他说现在他人都不让你们进去嘛，那不进去行吗？那说没有关系，我认识地德这样。他叫穿环带，你有时候不必的，环带也没有用啊。你穿那个没有用进去，你那个长枪你环带你也是没有用啊。我说那就啊，我就进去。那我到那时候他七点，差不多七点，他们说饿了，还问人。那监理他就打出来说要便当，还要那个便当，还要那个衣服穿啊。然后他说能不能送过去啊？那结果他们里面要求警察都不能进去啊，意外不能进去啊。所以说他们要叫我停，叫我跟他谈话说你忍到我了，还是就像如果大家那边是那个人质换出来，就当作没有发生那一件事情一样。我说大家好不好？立德说，立德就跟我讲说，大哥你不要再欠我们了，我们不想看到明天就太阳了。他说立德不要那么极端，因为你孩子还那么小，因为他孩子我就还差不多三岁多，他他的女朋友是很年轻。我说立德不要这样子，大家都是家人嘛，大家欠一下哦。我说那个我就说那个明利亚，我就没有叫他说那个奶罗利亚，你要看大家欠一下嘛，不要这样子，也不要判了四十几年。哦，我上次判了四十几年，他说我乱判，他意思是说我第一次抢劫是没有错，但是第二次好像是偷也不是抢，但结果第三次是偷了，就才全部把他判了四十几年了。他说啊，我第三次没有怎么样，他就说你这个，结果那个检察官就他也不爱说，你还不承认，你就有还不承认，你就是不是悔改，把你判得更重，所以就是这样子啊。